朱鹮是世界上最珍稀的鸟类，一度人们都以为它已经灭绝。随着日本最后一只朱鹮的死亡，曾经那个优雅美丽的身影似乎已成历史。但是在陕西省的洋县，1981年发现了7只野生的朱鹮，这也是世界上仅存的7只朱鹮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朱鹮现在咋样了？这次从北京去西安，妈妈给我们订的是火车软卧，2枕头2被。你们下面没被着，那儿还有1床枕头，我给你们运起来。宽敞，坐都盘腿都能坐下。这是我第一次坐卧铺，说起来是什么感觉呢？就像火车上有了一个家。有一座城市，它让人难以割舍；有一种怀念，它叫做曾经来过；有一种旋律，它扯着嗓子唱歌，在它的中心，人们叫它鼓楼钟楼。有人说咸水土让人变得懒惰，来大把挖坑，我教你啥叫生活。是谁对西安印象留在黄土高坡？来跟我唱一首咱西安人的歌。西安人的城脚下是西安人的火车，西安人不管到哪都不能不吃泡馍。西安大厦高楼，西安的一座一座，在西安人的心中，这是西安人的歌。600年的城墙，如今让你随便触摸。西安的小吃足够让你变成吃货，在你的脚下曾经埋着王孙显赫和平门下马陵是最低调的一个。洋县呢属于汉中市，今天我们就从西安往汉中的那个方向开，大约3个多小时吧。朱鹮对环境要求非常苛刻，而洋县温暖湿润，沿汉江有80多座水库，以及1万多公顷的水稻田。这水稻田正是朱鹮最爱光顾的觅食场所。它很机警，即使它没有看见人，也能感觉到有人。它一感觉到有人，它就会飞走，所以人们很难观察它。哪里能看到朱鹮了？朱鹮就在前面河道里面就有。冬天来就坐家门口这个池塘里面就有。到了最近进入游荡期，游荡期它就不定时的在哪活动，它不像这个繁殖期有规律。游荡期的朱鹮只能看见一些远远的身影。为什么我们这儿鸟多？就是因为虫子多，虫子多才能养殖鸟。你们那个就吃的东西多了，你小孩才能长大，对吧？从最开始只有7只朱鹮，到现在洋县的朱鹮已达几千只，数量少人们会担心，而现在数量多了，好像也有新的问题。我们
家地里破坏人庄稼的时候，这个农民也是很讨厌的，是吧？不过就是当地这个对朱鹮保护，政府比较下的那个力度比较强，所以他们都不会怎么对朱鹮特大的那种干预，是吧？无条件的保护一种动物，当它数量变得越来越多，食物就不够吃了。当它不得已破坏了良田，而人们还是要继续无条件的保护，这真的正确吗？如果它数量特别多了，还会继续保护吗？肯定还会继续啊。这不用说我们当地人，不用别的人不说，当地人都会对这朱鹮保护意识比较高。有机黑米，这是无公害嘛。为了保护朱鹮，我们当地人在这稻田里面不打农药，都吃的是无公害食品。还田一分，这是在洋县我听到的对于保护朱鹮来说最棒的想法。为什么叫还钱一分？它就是每一亩土地给朱鹮留出来一分作为口粮钱，也就是说供朱鹮在里面觅食活动，对我们这儿的环境、土壤都还有很大的改善。这一个是保护朱鹮，人和朱鹮共同创造了个美好的环境。你看挺和谐的，我们在这儿干，它是在那儿觅食。连朱鹮都喜欢的环境，那么产出的农产品怎么差得了呢？这样的理念，听妈妈说，在其他国家也有，比如日本兵库县，为了保护东方白鹳，政府会给不使用农药和化肥的农家颁发东方白鹳之舞这样的认证，让大家能够分辨出哪些是更加安心的农产品。这些怎么观鸟啊？怎么写观鸟日记？各种鸟的介绍，怎么看嘴？追鹮之旅接近尾声，当地居民给了我一本观鸟奇书，是他亲自编写的，并邀请我冬天再来。最后他问我，这次只是远距离的看了看朱鹮，要不要去生态园里近距离的看看朱鹮呢？我多想拥抱你，在山南水北的时光里，人潮四海是你我的距离，哪怕晚一点也没有关系。他说的就是这个绿色的大网，里面很多人工救助和圈养的朱鹮。要去吗？大梦永远不会停息，是否都一样在害怕失去？我怕空话